大家好，我是吴秋峰，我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终结龙之后。上一集我们乘坐着我们的飞行船，哇，这村民是怎么回事？两个村民在这边不晓得干什么。总之，我乘坐我的飞行船，横越了这一片大虚空。既然都横越大虚空了，我想是不是应该要用其他方式再横越一次？我选定这个教堂旁边，然后盖一个红石连闪器，然后做一个石头制造机，红石连闪，然后一直推推推推推推推，把那些方块推出去。我是不是就不需要自己堆了？哎，好像不错哦，来做看看。Tonight, we are the hero. 再一次的回到这熟悉的世界，但是这一次规则已改变。以我的终点站已转为起始点，你不停涉水探索冒险，就往上游泳。无尽的战斗在轮回中不断循环的终结拼搏，往心的操作只为了与你再次邂逅。制作石头制造机需要一桶水，一桶岩浆，岩浆，没有岩浆，好。我带水桶在身上吧，有，我去地狱捞岩浆。地狱什么没有岩浆最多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直接不行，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，我们从这边下去好了。我们下去捞我们的岩浆，有，就是这里，就是这里，多捞几桶回去，以备不时之需。选定好方位，好，就这样。然后在这边挖一下，会倒水，倒岩浆。哎，可以，就是这样。放活塞，哎，活塞没放好，应该要先放活塞，再倒岩浆。好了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在这个活塞后面放一个红石连闪器。红石连闪器的做法有很多种啦，我今天就选择一个，速度快、效果好，然后那个，总之就很简单，简单的做法。有更简单的红石中继器，不过我觉得这个速度很快，我很喜欢，速度很快。在这边放上红石，这样，哎，有没有开始连闪了？哦，有咯，有咯，哎，有，对不起，速度太快了，对不起，速度太快了，我去做一个红石中继器在这边调整它的速度，不然这个实在太快了。做一个红石中继器。怕大家都不会做啦，所以这一次做慢一点，有没有？红石中继器，红石类的大家都比较少做，这样子红石应该会慢一点吧？哎，它不会推了，推不动了。哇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，人体的极限，推不动了。要怎么办？人体有极限，我本来想说这个是绝妙的 idea， 可以一路往外推，我就不需要这么辛苦了。结果拢是 gay， 拢是 gay， 只能推出去这么一点点而已。啊，事与愿违啊，还是要我自己铺啊。事与愿违啊，结论就是我们还是要自己铺，身后这个机器没用，我们还是要手动慢慢铺。如果要完成畅行无阻的任务，
就只能如此了。我觉得既然都要用铺的，为什么不用中介石来铺呢？我什么都没有，中介石最多。觉得中介石不好看，把中介石做成中介砖好了，不要用石头了，放弃石头了。好，我们就来铺这些没路用的东西，不要在这边定位挡路，通通帮你处理掉。现在就这样铺铺铺铺到对面去。唉，想到就觉得累。我们铺吧，为了要畅行无阻。哎，身上没有中介盐了，都铺完了，哎，大陆就要到了，哎。哎，真可惜，我大概铺了13组在地上吧，所以也要13组铁轨才可以连到这里。总之我觉得应该再多带几组的，失算失算啊，害我现在不得不走回去，要跟安德在这边推推挤挤。哦哦咻，安德闪边。安德闪边，闪边，不要挤我！走回去的路漫长啊！我挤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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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他掉下去了，他不会出来打我吧？没这么坏吼！走回来了，走回来了！走回来好累，一路上的安德有够多的，想到我还要再这样走回去。就不想，好，不想也不能怎样。啊，我终于走回来了。这一段路来来回回，竟然走了8分钟，哎，8分钟，哎，太有趣了。如果一个影片15分钟，影片已经过一半了耶。这次带着足够的分量，一定可以铺到对岸。哎哎，撞到了！哟，铺到喽，铺到了！哇！哇哇，铺到了！这只是其中一个小平台而已，还没有真的到。好吧，继续铺吧。只是其中一个小平台。我不知不觉又垫了好远，结果。这里好像根本就不会连到其他主岛，哎，怎么办？我还要再铺多久？怎么办？连不到其他主岛，都跟我有点距离，我这里怎么空空如也？不行，我们要专注，我们不要放弃。我又撞到一个小岛了。又撞到一个小岛了，看一下这个岛长怎样，站上去看一下。感觉再铺一下就可以连到不知名的岛，而且这里还有我走过的痕迹耶，有我走过的足迹。哦哟，好像不赖耶，我们继续努力。喂，连到了，这真的是中介大陆了吧？真的哎，我真的连到了。可是话说回来，既然我来过这里，表示可以丢珍珠啊。那这个铁路盖好之后，也是废铁吧？废铁，
就只是通过一次车，应该就不会再通车了。这样感觉好像不太对，对不对？一个废铁，感觉好像没有存在的价值哎，好像没什么必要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们先走回去。结果要找到自己的传送门，还不容易耶。虽然有以前走过的足迹，可是没留下什么记号，有点找不太到哎。呦呼，你在哪里？太久没有来这里了。哦，我好像找到了，这里有插火把。老实说，还蛮远的哎，离那个铁路还蛮远的。那我坐的那一条就不是废铁了，欸，可以铺哦，有可以铺的价值哦，真的还蛮远的耶。话说这个要回去的话要中介珍珠耶，我身上没有啊，那来打一下，掉一下，来了，嘿，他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哦呦，喂。喂，哦呦，有没有掉？没有，又要再打一只哦，又要再打一只。有了，哦，这个有了，哦，牛排都吃完了。哎，真的离那条铁路预计定还蛮远的，完全看不到哎，回去了。完全看不到哎，欸，感觉应该很近的东西，结果实际上离我很远。我扑过去的时候，大概扑了20组的中介岩，所以我要有20组的铁轨。我有这么多铁轨吗？20组哎，欸，我有吗？没有，又要挖了耶。回家看一下。哦，有机会哦，不要放弃，很有机会，全部把它放到中介箱里，很有机会。我现在反而担心金不够多哎，金家里只剩12块了，再做2次，这样动力铁轨可能会不够多。哎呀，没关系，先铺，不够了再说好不好？先铺。我先来做压力铁轨好了，我想在那个动力铁轨前后放压力铁轨，这样我就不需要插红石火把了嘛，对不对？这样子感觉好像会有吗？这样有比较省吗？好像也没有比较省，感觉也没有比较省。我的铁还很多耶，这样子铁轨够哎，想不到秋风蛮有钱的嘛。现在国家发展铁路局正式开始营业，我打算盖10格一般的铁轨之后，放这个压力铁轨前后放，这样子可以互相通车之后，再继续放10格，这样10格会不会太浪费了？不管，就放10格，这样比较好算。哎呦，安德挡路哎！哎，挡路的家伙，走开！哇，还不止一只哦，你们只是在一起，有4只。刚刚看起来只有一只的，其实有4只，而且我铺了好久。啊，算了，不想讲了。完了，没有加速器了，加速器用完了，这样就要回去挖金矿欸。我不要，我先保留好不好？就是那个，其实新版的铁轨可以手动自己往前，我不一定要加速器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我这一次直接在这个中间补铁轨，以后再拆掉，
以后有挖到多余的金，做成多余的那个动力铁轨，再放进去。不然工程要延宕，我不要，我不要做这种事情。还要不时的就把安德推下悬崖，有没有？安德辛苦你们了。哎，压力铁轨也没了，都没了。我要走回去了。前不着村后不着店、欸、好了，现在走回去应该会比较顺了啦，应该没有安德会阻挡我们了。我们回去做一下压力铁轨。我先做大概约一组半的材料，不然我觉得再做下去有点浪费材料，怕多做了以后应该也不会用不到，对不对？令人犹豫呀、啊，毕竟我的铁真的也剩不多了啊，令人犹豫。好啦，先做一组多啦，这样应该够用吧。完蛋了，少做了一点点，就这么一点点。哎呀，我要掉下去了，少做这么一点点就要通车了。算了，我们还是坐铁路回去吧。虽然还没有通车，可是我觉得坐回去应该就有成就了。来，我们要回去咯。回去了，我觉得坐到家里面应该就有成就了。没有动力铁轨，这一段真的走超慢，硬撞。哎，过不去了。哎呦，我差点被挤出去。哎，这是可恶的东西。我好不容易把安德处理掉了，希望前面那个小岛不要再有类似的安德了。我们坐车很辛苦的。是我的错觉吗？我觉得走路比较快。告诉我是错觉好不好？我真心觉得走路比较快。怎么会这样？是不是哪里搞错了什么？再撑一下，再撑一下，很快就有加速铁轨了，好不好？很快我们就可以高速行驶了，再撑一下。我看到加速铁轨了，终于有，我不需要再用手按了。哦，快多了，真的快多了，我感觉好爽。唱行无阻，秋风获得唱行无阻成就了。我觉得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到这边结束了啦，畅行无阻了，回来了，我们回来了，完成畅行无阻成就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会，拜拜。